要干嘛啦？怎么又是你？吓我一跳！哎，你自己怎么变这样？哦，就重感冒啦，很多天了，很严重嘞。你很夸张哎！来，嘴巴张开我看一下。这重感冒啦，看什么啦？哦，啰里吧嗦，嘴巴张开啦啊！这几个症状归纳起来，加上你舌头整个舌苔跟舌尖的状态，反映到了我们中医理论的肺，免疫系统功能可能偏低，然后被细菌、病毒、外邪攻击了，就会产生肺主胃，肺气与免疫系统相关，肺主宣发，主肃降。中医认为过敏性鼻炎多因多功能的脏腑功能失调，再加上外感风寒、益气之邪，侵袭鼻窍而致。原来是这样子哦，啊，那要怎么处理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，等我上诊的时候拿健保卡来找我啊。哦，好啦，谢谢啦，那我这个东西要给你。什么东西？干嘛？